还是他啊，再来一盘。再给你来一盘啊。什么意思？打了啊。这样的话呢，黑方也不亏啊，不是红方也不亏啊，红方还是优势这个棋啊，因为这个棋呢，红方的这个棋形啊比较好，多一个兵啊，将来就有办法看出来。首先呢，大子呢出动的比较快，肯定是红方好啊。主播下到过王天一嘛，主播跟王天一下过，输的多啊，也有的一下，肯定下不过他啊，但是也有的一战，亏肯定是亏啊。这好像亏的更多呀。下过无数次了，还下过啊，下过无数次啊。基本上有比赛的话，一下的话就能下得上啊。下过无数次啊。好像我印象中就赢过一回，就赢过一回啊，输了很多回，输了得至少得七八回啊。这样压住啊，准备将他马三进四，马四进六啊，这个路线。身为这个职业棋手，不跟顶尖高手下的话，没机会交手了，说明棋不行啊。崔俊下过没有？崔俊也下过。厉害啊，都厉害啊。但是还是王天一最厉害啊。跟这么多高手交手完之后，还是王天一最厉害啊。还是王天一最厉害啊。国内的等级分第一人肯定是厉害啊，有过人的地方啊。
先换了吧，这样的话比较安全啊，这个棋啊，因为这个棋呢，它少2个兵啊，我这慢慢简化简化，走一走就行了啊。合个毛线啊，合这怎么合呀？真烦人。哎呀，合什么合？宁愿输了也不合呀。打马是不是合了？打马是真合了。